南方的姐妹们，你们那边的羊肉敢不敢直接上锅蒸，啥调料都不放？今天俺姐给你们做内蒙古焖汤。放在冰箱里冷冻起来，就放一把盐就行，啥调料都不用放。这会加水。好了，焖汤配黄油酱子好吃，加点黄油卷起来。这个黄油吧，可是我母亲的好帮手，很多饭就是用它做。这个卷子呀、炸果子呀，还有早茶呀，很多饭都有黄油，所以说这个黄油就是好东西。焖汤必须得拿面这个盖好，盖严。哎呀，汤要多蒸一会儿，蒸个半个小时就行了。哇，姐妹们，看看这个汤，太好了！还是跟小时候一样的味道。很多人认为羊肉是有膻味的，你看看我做的这个汤，一点调料都没放，但是一点膻味都没有。如果给你一块草原的鲜羊肉，南方的朋友们，你们怎么做？